102这一题啊，第一个就是格式部分的要求啊，第一个就是像这样的格式，也就是今天的时间呢、啊，日期跟时间。那格式的话，你会发现哦、啊，越底下的哈、啊，它的格式越详细哈、啊，越详细，而且越复杂。那刚好跟那个格式的这个参数啊，实际上是有对应的哦、啊。这个是最短的，这个是中的，这个是长。那这个是完整的，也就是说我今天呢，哈，需要几个类别哈去做这一件事情。那这边首先呢，我们要知道哈，我怎么产生日期？这个日期的部分呢，我可以用一个 class 哈，这个类别哈是放在 ut 的底下的一个 date 的一个类别。当你 import 的时候呢，你可以把 import star 好。那 import star 就全部 util 里面自然就会有 date 的这个类别。另外呢，我要把它做格式化呢，我还需要格式化呢，需要一个 Java 底下有个 test 的套件里面哦，会有个 data format 的一个类别。那这两个都要把它记下来，你要利用这两个才有办法先知道时间，再去格式化它。好，所以一个是 date，一个是 date format，它分别放在不一样的这一个套件里面，util。好，跟 test 里面，那首先的话，第一个哈，也是建立一个 class 哦，那个 class 叫 JVD 哦，题目里面预设是 JVD102 了哈。那当然，我习惯会有第几次做的话，我底线给它第几次。那输出前面的这个内容比较简单，就 print line 哈，print line 里面的话呢，就给它单引号，好，这个底下的话呢，底线哈，然后双引号，然后底线，好，然后当地时间哈。这个地方是我们要输出的上半部的好格式。再来呢，我要宣告一个 date，好 date 的物件。那 date 物件呢，它可以做到什么呢？它可以取得时间。那取得时间之后要格式化，格式化这边有四个条件，好，分别这几个。那我要怎么去把它做格式化呢？第一个呢，哈，我可以在这个地方呢，用这个 data format 的部分呢，去产生哈。那产生的方式的话呢，我可以，因为我这边要怎么去宣告？这边的话呢，一样用什么呢？date format，好，date format。那 format 的话呢，我这个地方呢，我可以得到一个 get，好，get。这边的话，我宣告一个 data format s 好了，因为它是短的。然后呢，我怎么取得它的格式？这边哈，记得 data format 里面底下会有一个点。get daytime 的 instant 这个方法，那这个要背起来，好长一串啊。当然，在那个在这个 Eclipse 很好，就是点之后的话会有 get date instant，可是，在记事本里面没有这个功能，所以哈、哦，顺便背个单字吧哈、哦、，get date time instance，啊，其实就是由四个单字所构成的哈、哦、，get。date time instance，啊，那这边的话呢，哈，当然最重要的部分呢，就是它的参数。那后面我怎么知道这后面有什么参数呢？实际上，哈，你有几个方式，你游标放在上面的话呢，你可以看到有没有？它这边就秀出它的这个参考说明，参考说明后面就告诉我们什么呢？两个参数，参数的部分就是哈，一下。好，参数的部分呢，这个参数呢是决定什么呢？决定日期。后面的参数是决定什么呢？决定那个时间。所以时间日期就是我们要的，有没有？时间就是西元，后面就是日期。那参数的部分有哪一些呢？哈，实际上啊，你可以在这边呢做一件事情，就是说这个参数呢，哈，你可以用 data format 点。后面点后，当然这边哈、哦、有几种类型，就是说有 short，就是说短的哈、哦，还有 medium 跟那个 long 跟 full 哦，有四种参数。那不过因应考试或者平常记啊，说真的，你要把这个单字背下来哈、哦，有点麻烦。我是建议你们可以这样子，短的话就是零，哈、哦，它的参数呢实际上就是什么？就是零，这边也是零。这样就好了，好记吧，零零就好，或者 data format 点 short，好，不过记零可能比较好记了哈，你就零
零的话就是短的，然后呢 copy 第二个格式是什么呢？中的嘛，所以这边的话改成 m， 然后这边改成什么呢？改成一，改成一，这样就好了。再来的话呢，再来就是 long 就是完整的，完整第三个就是什么呢？这边把它改成 l， 然后这边就是二，这边就是二，好，这样很简单嘛，那第四个就是什么呢？以此类推，这边就是三，这边就是三，然后它是完整的，所以是 f 哦，最后的话就把结果秀出来就可以。那秀出去的方式就是 system out printline 有没有 s， 那点 format 有没有，这边就把它格式化，因为我们取得的是一个 data format， 它有个方法，就是可以去做格式化，我把它丢过来，丢过来之后呢，再加上一个 s 点 format， 把它格式化成我们要的那种格式。那最后呢，当然我们就把这个 copy 啊，那一样S， 再来是 M， 再来是 L， 再来是这边就把它改成 M， 再来就是 L， 再来就是 F， 好，就可以把它 print 出去了。好，就是我们要的第一个先把格式先建立起来，再来的话呢丢到这个地方。那因为我取得是一个 date 嘛，日期，也就是现在的时间，好，现在时间，这个现在时间的格式齁，我们就可以把它做格式化。那我把它执行一下好了。好，那各位就可以看到有没有，这边就有一个格式。刚好是颠倒。好，那这里更正一下，应该是倒过来。应该是 3, 这边是 33, 齁。332, 2, 1, 0, 把顺序颠倒之后，我们再看一次啊，结果啊，好，三二一，刚好倒过来，好，短的记得是三哈，这边更正一下，三二一零，这样就可以，结果就可以输出了，好，这里的话哦，你们试试看哈，把画面呢还给各位，两个记得要 import 两个 class 哈。